在温哥华天气冷，如果家里的暖气炉、地热炉或者是热水炉突然就坏了，怎么办？那就要请一家政府注册的专业煤气公司上门来检查修理。可是绝大部分的公司都要收一个上门费，价格一般在90块到200块之间，哪怕是只有1分钟，它也要收一个上门费。但是也有很自信、很负责的公司提供免费上门检查、免费估价、免费咨询那么这样的公司不多，其实我们暖气网公司就是其中一家。那么客人如何保护自己的利益呢？当你在联系一个暖气公司的时候，第一你就要问他，你们是不是有没有政府牌照，叫 contractor license、gas contractor license。第二，你们上门的技术员上过学了没有？是不是在加拿大上过学，通过了政府的煤气师资格考试？有没有证书？可不可以出示？那个第三，就是你们这个公司有没有责任保险？我们工作都有责任保险的，但是有些公司它就没有这样的保证因为责任保险要花钱所谓的责任保险就是liability insurance， 就是如果他在你家里工作的时候受伤了，由于各种原因，那个是顾客的责任，而不是他本人技术员做工作的人的责任。那这个 liability insurance 的话，一般都是100万到500万，我们公司有500万的责任保险，以确保客人的利益。同时，第4个证件就是 WorkSafe BC license，有没有这样的保险？那么如果他有，那是最好；如果没有，最好另找一家。我们公司全部都有。光是电话说不实在。他派人到你公司来的时候，在检查你暖气炉的时候，作为一个客人，你要先检查他，请他出示他公司的政府牌照，书面的牌照。第二，出示他本人的煤气师资格证。第三，有没有工作保险，有没有责任保险。如果这些都拿不出来，那他就没有资格检查你的暖气炉或者热水炉或者是地热炉。在加拿大法律非常严格，就是说除非你有正规的证件，你是没有资格给客人提供服务的，是吧？加拿大的医生他也有 doctor's license， 如果是个会计，他应该是注册会计师，是吧？哪怕就是一个修车师傅，他都是政府认证的才有资格去修车，因为车它关系到人的安全问题。那我们煤气设备、暖气炉，它直接威胁到家人的安全或财产安全，所以政府要求非常严格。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还要问这个上门的人，你们最近在我们这个邻里这个地方，或者是在我们这个社区，在我们这个小城所在的城市，跟哪些客人做过类似的工作，效果怎么样？可不可以提供一些书面的证据？我们每到一个城市都会告诉客人，就在你们这个区域，我们就跟某一家做过类似的工作，而且取得了成功的结果，这样给客人一个保证。如果说是要更换这个暖气炉，你跟哪一家更换过？你上个礼拜前2个月、前1个月、3个月，你们做了哪些安装工作？效果怎么样？可不可以去查证？说你做到这些，你就很到位了，你就确保了自己的利益。不要凭嘴说。我据其他客人告诉我哈，就是说有些人公司派人来，你去问他有没有 license， 我们有有 license， 就是凭嘴说，不能凭嘴说。还有呢，就说我们有 license， 在我车上，我这儿有空给你看，
就把你骗过去了。我觉得这个是他们应该做得更好，就是实实在在把这个证件给客人看，让客人放心，然后给客人一个免费检查、免费估价修理，这样客人他就非常有信心，他不会很茫然，也没有风险。那我们暖气网公司，我们做到了这一点，这是我们给客人的承诺。而且估价不是随口说一个估价，而是书面写出来，书面承诺。一旦我们书面承诺，我们的工作1分钱都不能超出客人的预算，都不能超出我们在合约当中书面的承诺。这是我们暖气网公司确保我们公司信誉的一个根本保证。那么我就祝大家万事如意，希望暖气炉没有问题。如果有问题，欢迎你们免费来电话，随时咨询，免费咨询。我们可以派技术员、煤气师上门来给你们做一个免费检查，然后给你们一个书面的估价，这样的话确保你的利益。我们的电话是778-892-0361，暖气网公司。我是政府注册煤气师史蒂夫王永勋，谢谢。